柯轩，你还好吗？我坏掉了。高雄男，干嘛？一大早你在做什么春梦啊？新学期新发型。哎呦，累挂。好啊，你还谈什么情？说什么爱啊？今年校庆表演有做小美人鱼的音乐剧，那王子呢就是王子杰了。你喜欢子杰哦？王子杰的历练里边，我就是像周云飞那种。绿茶款，那我想什么？猴子，去死啊！我听过高晓楠唱歌，实在是太好听了。那我有机会可以欣赏吗？期待可以去表演的时候。吉他天才，拜托叫我唱歌。不好。好了。林一晨，比个比。输了欠对方一个愿望。 我妈找你，先走啊！高晓楠，你作弊啊！